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句数句非数句，以五灵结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皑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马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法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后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教潮虚事。明明佛赐潮汐寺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瓦东流入楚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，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过除尽除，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眼虚邪见身，谋强法弱多怨害。闻遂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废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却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瞻禅林无杂树，郁郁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蒙随祸，3岁便能罢笑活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压怪须开口。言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真逞人我，修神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迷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切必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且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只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未了应虚凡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即遇医王，并遇医王真得菜。再遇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否无畏说，身皆蒙动顽皮蛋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2比丘犯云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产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盆骨翠身未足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尽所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显如见佛。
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进途，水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傍苍苍，为了五君为君绝。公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勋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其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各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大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无妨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渊归正中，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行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颗，1颗再颗3颗4颗5颗6颗7颗8颗9颗10颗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文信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阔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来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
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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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